上次在 Costco 进了2000把的货，今天给自己安排出1周食谱，把这些都提前备好，随拿随吃。五颜六色的维生素已准备就绪。今日分备菜已完成。这个可以保存好久啊！我记得疫情期间大家都没得青菜吃，我就有。其实这些菜都可以冷冻的，因为你炒菜了之后，它反正也是要往里面去收汁儿的。这个不可以冷冻，冷冻了之后就变得软趴趴。这个也是要冷冻的，因为我的概念就是你本身要焯水的这些都可以冷冻，你本身花时间去做的也可以冷冻。费时间要切好久、掏好久的籽儿，我也是把它冷冻。我特别喜欢吃这个冷冻的青椒。把那个丝儿去掉之后啊，它和蛋液融合在一起，那个味太好吃了。就像这个为什么要分装呢？因为它实在太大一包了，每次大家一起出来化冻，再一起被冻死，再一起化冻，太同归于尽了。所以让他们分开单独行动，就像一只鸡一样，每次也是单独化冻了再打开，化冻了再打开，根本吃不完。反复的化冻对食物的本身也不好。